据新华社最新报道，中国足协专业化管理在升级，多位前国脚担任足协要职。很明显，足协也认可了专业人做专业事的用人理念，让足协姚明带领中国足球进步。具体的任职位，曾获得过中国足球先生称号的前国家队队长赵俊哲，此次将担任国家队管理部部长兼训练总监。另外，前国脚邵佳一、杨晨和林乐峰一同担任国家队训练总监。另一位技术特点鲜明的前国脚彭伟国将担任男足地区青训总监。这次任职体现了足协在一年多的机构改革中打破论资排辈，不断专业化。这也预示着中国足球的春天要来了。赵俊哲在接受采访中表示，可能作为前国脚，我是第一个担任这个职务的，确实有压力。但同时，我在国家队当过六年队长，辽足当过16年队长，后期也有过教练经历，这些将帮助我在新岗位上更了解球员、教练以及和俱乐部沟通等方面，怎样才能做得更好。国家队管理部部长这个位置以前都是由足协中层干部担任，是负责协助各级国字号球队主教练征召国脚，协调与俱乐部关系，做好球员管理以及复合型团队的后勤保障工作。很显然，足协认可了赵俊哲在这个方面的能力，希望他能够更好地完成这项工作。邵佳一和杨晨相信大家都很熟悉，他们都有着德甲踢球经历，也有着很多比赛经验，可以帮助国家队球员更好地提高训练。而在此前呼声很高的郝海东和范志毅都无缘此次任职，看来他俩在足协内部并不太受欢迎。郝海东有着跑大炮的称号，他从来不会嘴软，范志毅则以脾气火爆著称，在前不久还掌乖裁判被足协重罚。足协能够大刀阔斧的改革，也是得益于姚明出任篮协主席之后的成功。姚明担任主席之后，将国家队一分为二，让更多的年轻球员得到锻炼的机会。而在首次大赛亚运会检验中，中国篮球更是包揽了所有的四枚金牌，这也让姚明的改革受到了外界一致称赞。随着足协的这次任命，足协也意识到了该让专业的人来管理，这一改革也受到了球迷纷纷称赞，这三个人都还是可以信赖的，希望是好的开始吧。这三个人人品球品都好，值得期待。这一步是中国足协这么多年来迈出的最有意义的一步了。